为什么有的人随随便便就能安享晚年，有的人操碎了心，却落得一身病痛，甚至儿女还不领情？你可能去宫庙治过飞，花大钱找大师摆过风水阵，甚至改了名字，但心里的焦虑，家里的口角却一点都没减少。其实真正的风水根本不在你家大门朝向哪里，而是藏在一个你每天都在用，却最容易忽略的地方，你的双脚。今天我将为你揭开藏在脚底下的6大因果密码。看完这支影片，你不仅能马上看透自己和家人的真实福报，还会学到3个不花1毛钱就能逆转命运的日常小习惯，帮你把家里的晦气彻底转成厚积薄发的大福气。千万别小看这双每天踩在泥土上，或是穿着拖鞋去菜市场，踩着脚踏车去接孙子的脚。在佛法看来，这叫医报随着正报转。我们的身体就是正报，你这辈子累积的因果、福报，你过去结下的善缘与恶缘，还有你面对人生逆境时的心念，其实都默默地显化在了你的色身之上，刻在了你的脚上。脚踏实地对应的就是我们这颗心的定力。如果根基不稳，心随境转，就算天公伯突然给了你一笔横财，你也绝对留不住。今天我们就来拆解第一种藏着极大福报的脚部特征。如果你现在正坐在沙发上，不妨脱下袜子看看自己的脚趾，或者回想一下家里太太或是女儿的脚。什么叫圆润？就是脚趾头肉肉的，非常饱满，按下去有弹性。它不是那种骨头特别突出、干瘪瘪、青筋暴露的样子，而且脚趾甲看起来是滑润的椭圆形，不会深深嵌在肉里，不会动不动就长甲沟炎，给人一种温和踏实的感觉。如果有，那我真的要恭喜你。在佛法的对应里，这种人我送给你们4个字：厚德载物。为什么脚趾圆润的人会有大福报？这对应到心性上，代表这个人天生底气足，脾气温和，包容力极强。他不尖酸，不刻薄。佛法里说，这就是忍辱波罗蜜与慈悲心在肉身上的展现。我们把这个像放到每天早上的菜市场里来看，你就会看得非常清楚。那些脚趾圆润的婆婆妈妈，她们去买菜的时候，绝对不会为了1、2块钱跟菜贩争得面红耳赤。她们看到卖菜的阿婆年纪大了，青菜稍微有点虫咬，她们也会笑笑地买下来，心里想着让人家早点卖完，早点回家休息。这种不起眼的善念，就是在80田中种下善的种子。说到这里，我想给大家讲一个佛教历史上的真实公案。在佛陀时代，波斯匿王有一个女儿，叫做善光公主。善光公主长得庄严美丽，从小就在皇宫里享受荣华富贵，受尽宠爱。有一天，波斯匿王很得意地问女儿：“你今天能有这般富贵，每天吃穿用度都是最好的，是不是全靠我这个父王庇佑啊？”没想到善光公主却平静地回答：“父王，不是的，我今天的福报是我自己过去生中造善业积福德得来的，这是我的因果，不是任何人赐予的。”波斯匿王一听，勃然大怒：“好啊，你说是你自己的福报，那我就把你嫁给城里最穷最落魄的乞丐，看你还能不能富贵。”换作是一般的女人，遇到这种从云端跌落谷底的打击，早就哭天喊地，怨天尤人，甚至崩溃了，对吧？但善光公主没有，她始终保持着平静与温和，没有半句怨言，跟着乞丐丈夫离开了皇宫，回到了破旧的寒窑。她没有嫌弃丈夫，反而温柔地鼓励他，陪伴他一起整理破败的家园。
当他们回到那破败不堪的寒窑时，乞丐丈夫本以为公主会掩鼻痛哭，然而善光公主只是轻轻卷起华丽的袖口，从井边打来清水，将残破的木桌擦拭得干干净净。她对丈夫说：富贵如浮云，只要我们心怀善念，勤恳度日，哪怕吃粗茶淡饭也是甘甜的。丈夫被她的宁静与坚韧深深打动，两人相视一笑，开始在院子里开垦荒地。就在他们挥动锄头挖开一块巨大的青石下方时，璀璨的光芒瞬间照亮了整个破院子，一缸接一缸的黄金与琉璃珍宝整齐地排列在地底，仿佛已经在这里静静等待了他们无数个轮回。这正是她累世福报的具象化。没过多久，善光公主与丈夫又盖起了气派的宅邸，生活依然富足庄严。后来波斯匿王知道了，才真正感叹佛陀所说的因果不虚。各位朋友，善光公主的心性就如同我们今天说的脚趾圆润的人，他们身上有一种不骄不躁、极度稳定的磁场。在我们这片土地的乡里之间，如果你娶到了一个这样的伴侣，那是你几辈子修来的福气。这种女性，她不娇气，不毛躁，顺境时她能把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，过年过节拜拜用的三参四果，她准备得妥妥当当。逆境时，如果先生遇到事业低谷，被合伙人卷款潜逃，甚至负债累累，别的女人可能早就大吵大闹，吵着要离婚分家产了，但她不会，她会默默地去工厂做手工，去帮佣洗碗，晚上回到家还会端出一碗热腾腾的卤肉，拍拍先生的肩膀说：钱没了，我们再赚，只要一家人平安健康，这个家就在。他们心里有定力，有大爱，不抱怨社会，不随波逐流，这种踏实与厚道，到了后半生，绝对会迎来厚积薄发的大福报，最后必定是子孙满堂，晚年安康，坐在榕树下，笑着含饴弄孙。刚才我们讲了圆润饱满的脚趾，那是厚德载物、修忍辱的象征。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另外两种在社会上非常常见，却常常被误解的特征。大家现在不妨低头看看自己，或者回忆一下你的先生，家里的老伴，你的大脚趾是不是一马当先，比其他4根脚趾都要长出一截，而且旁边的小脚趾相对来说比较短，比较粗，甚至紧紧地扣在地上，感觉特别有力量。如果你或者你的家人有这样的特征，今天晚上真的可以去切一盘卤味，给自己好好加个菜。在佛门里，这代表着极深的持戒波罗蜜。大脚趾特别长的人，天生头脑清晰，极度聪明，学东西非常快，但是他旁边的小脚趾却短而粗，紧紧扣地。这代表什么？代表他就算脑筋转得再快，算盘打得再精，他的双脚依然死死地踩在泥土里。他绝对不轻浮，绝对不走偏门，更不会去碰那些来路不明的快钱。什么是持戒？很多老人家以为持戒就是每天早上吃早斋，或者初一十五去庙里诵经。其实，在红尘俗世里，真正的持戒就是坚守底线，不种恶因。这种人做生意、过日子，心里有一把绝对不容妥协的尺。他不屑为了赚快钱去坑蒙拐骗，他宁可自己吃亏，也不赚违背良心的黑心钱。但是大家摸着良心想想，在这个物欲横流、讲求速成的社会里，一个聪明却又死守底线的老实人，年轻时会遭遇什么？一定是被排挤，一定会吃闷亏。我给大家讲一个本地真实的现代案例。我认识一位做建筑工程的大哥，
我们叫他阿健。阿健就是典型的大脚趾极长，小脚趾短粗的人。他年轻时自己开了一家营造厂，接工程。当时整个行业的潜规则很多，大家坐在泡茶桌前，一边喝着高山茶，一边讨论怎么偷工减料多赚点。有些同行为了利润，会在水泥磅数、钢筋粗细上偷偷动手脚，只要验收能混过去就好。大家都赚得盆满钵满，个个换了进口名车，甚至在市区买了几栋楼房。同行都笑阿健是死脑筋，跟他说：阿健啊，你稍微混一点海沙进去，或者钢筋少绑几根，神仙都看不出来，你何必苦哈哈地撑着，过年前发不出工人的薪水，为了资金周转急得满头大汗，值得吗？但阿健就是不肯。他喝了一口茶，严肃地说：房子是给人住一辈子的，要是哪天出事了，人家一家老小的命没了，我这辈子良心怎么安？这种钱我赚了晚上也睡不着。因为他不肯妥协，成本压不下来，标不到好工程。最惨的时候，工厂差点倒闭，连孩子的学费都要太太拿着存折四处拜托借贷。他太太常常看着他叹气，觉得这个人怎么这么傻，明明那么聪明，却偏要走最难的路。阿健那段时间也很痛苦，夜里坐在客厅抽闷烟，甚至怀疑自己是不是真的错了。好人真的没好报吗？直到几年前，本地发生了一场非常严重的强震，那是深夜里天摇地动的可怕经历。很多偷工减料的新大楼墙壁严重龟裂，甚至整栋倾斜，建商跑路的跑路，吃官司的吃官司，无数家庭流离失所。唯独阿健当年盖的几栋老华厦，连一条裂缝都没有，稳如泰山。那场强震发生在一个风雨交加的凌晨，整座城市伴随着地底传来的恐怖轰鸣声剧烈摇晃，许多熟睡中的居民仓皇逃出，眼睁睁看着对面偷工减料的大楼像软脚虾一样坍塌。而阿健盖的那几栋华厦，只有外墙的几片瓷砖掉落，主体结构依然纹丝不动。天亮后，几位住户心有余悸地走到地下室查看大楼根基，发现那梁柱上的钢筋与水泥如同钢铁堡垒般坚固。一位满头白发的老伯伯当场红了眼眶，他握着老伴的手颤抖地说：阿健不仅是盖房子，他是在帮我们一家老小保命啊！这份坚持最终成了他人生最耀眼的勋章。这件事一传开，阿健的名声在业界瞬间爆红。那些讲究品质的大企业，讲求安全的公家机关，指名道姓只要阿健的团队来施工。阿健根本不需要去应酬拉业务，工程合约直接排到了5年后。中年过后，他不仅还清了所有债务，还积累了极大的财富。但他并没有把这些钱拿去挥霍，而是成立了基金会，专门帮偏乡的小学整修危楼。他把财富当成了利益众生的工具。逢年过节，当年那些住户还会特地送自家种的水果来感谢他。各位朋友，如果你也是大脚趾最长的人，请你记住，你年轻时吃的亏，受的委屈，那都是在帮你消业障，是在天公伯的银行里存福报。你的善良与底线，在后半生会爆发惊人的力量。说完了大脚趾，我们再来看看另一种也很特别的特征。请大家看看你的第二根脚趾是不是比大脚趾还要长，看起来特别突出。这种人天生心宽，不爱计较，天大的烦恼，吃顿好吃的，睡个好觉，明天就忘得一干二净。这在佛法里对应的境界叫做无相布施。什么是无相布施？就是他付出，他吃亏，但他心里根本没有我在吃亏的这个念头。他不记仇，不算计，
不会整天拿个小本子记着谁欠他多少人情，自然而然，他就在身边形成了一个极度开阔、干净的磁场。讲到这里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段唐代大珠慧海禅师的经典公案。有一天，一位袁律师来请教慧海禅师：“大师，您平时是怎么修行的呢？有什么秘密法门吗？”慧海禅师笑着说：“有啊，我的修行很简单，饥来吃饭，困来即眠。”袁律师一听，很不以为然，这算什么修行？天底下所有人不都是饿了吃饭，困了睡觉吗？难道菜市场里那些阿伯、阿桑都在修行？慧海禅师摇摇头，说出了一句直击人心的名言：不一样的，世间人吃饭的时候，心里想着千般计较，想着明天的股票、儿女的婚事；睡觉的时候，脑子里转着万种虚索，恨着白天得罪他的人，所以他们吃也吃不好，睡也睡不着。而我吃饭就是吃饭，睡觉就是睡觉。这就是第二脚趾长的人最迷人的特质，大智若愚。在现代的职场或邻里之间，我们常常看到那种每天算计别人、防着同事、逢迎拍马的人，最后往往把自己搞得一身病，血压高、失眠，甚至因为站错队而失去一切。反而有一种人，像是在传统贸易公司上班的阿慧，大家都笑阿慧少根筋，办公室里订便当、倒垃圾这种没人想做的杂事都推给他。他每天穿着一件普通的雨衣，骑着旧机车在雨中穿梭帮大家跑腿，被老板多念两句，他转头去吃碗冰，心里默默念一句佛号，根本不往心里去。结果呢，往往是这种不争不抢、踏实做事的人，因为他没有那种充满敌意的磁场，主管看他最顺眼、最放心。公司要提拔稳定的核心干部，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他。有一次，公司为了争夺一个大型跨国客户，两个部门的主管在会议室里吵得不可开交，气氛降到了冰点，所有人都不敢大声喘气。这时，阿慧刚好端着刚泡好的乌龙茶走进来，她仿佛完全没有察觉到空气中的火药味，只是带着一贯温和的笑容，将热茶一一递给大家，并轻声说：“大家先喝口茶润润嗓子，刚出炉的红豆饼也买回来了，趁热吃。”他那种毫无攻击性、极其松弛的磁场，瞬间化解了剑拔弩张的局势。两位主管对视了一眼，突然觉得刚才的争执有些可笑，最终各自退让了一步，顺利拿下了企划。阿慧的无心无相，反而成了整个团队最坚固的润滑剂。结婚后，这种不计较的性格更是旺夫旺妻的体质，因为伴侣回到家看到的是一张轻松、没有压力的脸，整个家庭的磁场就顺了。家和自然万事兴。前面我们谈了有福报的特征，接下来我们要谈一种非常让人心疼，在社会上也极为常见的相貌。大家现在可以看看自己的脚趾，或者想想家里那位总是停不下来、操碎了心的长辈，你的大脚趾、第二脚趾和第三脚趾，这前三根脚趾是不是差不多长？排在最前面，就像一堵平齐的墙一样，而第四根和第五根脚趾却突然变短了。如果你或者你的家人是这种特征，今天这段话，请你一定要听到心里去。这是以铁帮你拔除心病的新药。这种特征的人，最大的致命伤就是脑子里一刻也停不下来。他有着极度的完美主义，凡事都要亲力亲为，觉得别人做什么都不对，非要把大大小小芝麻绿豆的事情全揽在自己身上。在佛法里，这叫做极重的我执与法执。父母对子女的控制欲，本质上就是一种贪爱与愚痴。你总觉得厨房没有你不行，
孩子没有你不行，这个家没有你不行。你以为这是一种伟大的爱与付出，但实际上，过度干涉他人的因果，不仅剥夺了别人成长的机会，也是一场对自己的残酷折磨。这里，我想给大家讲一段宋代法眼禅师与他的弟子白云守端的经典公案。守端年轻时跟着法眼禅师修行，他非常认真，凡事追求完美，总想把每一件事都做到极致来博得师父的肯定，连大殿里的灰尘都要擦得一尘不染。有一次，法眼禅师为了一件小事，极其严厉地斥责了守端。守端觉得自己明明已经尽心尽力了，委屈得不得了，整夜辗转反侧，睡不着觉，心里不停地盘算着师父为什么要这样说他。第二天一早，守端顶着黑眼圈去见师父。法眼禅师看着他憔悴的样子，笑着问：你昨天看到村口那个表演杂耍百戏的小丑了吗？守端点点头。法眼禅师立刻大喝一声：你啊，连那个小丑都不如。小丑是在台上演戏逗别人笑，你却是在自己心里搭了个戏台，被别人的一句话牵着鼻子走，自己把自己折磨得死去活来。守端一听，犹如当头棒喝，瞬间悟了。这段公案说穿了就是4个字：庸人自扰。回到我们现代的生活里，我遇过太多像守端这样前3指等长，把我执发挥到极致的妈妈或长辈。就像一位来找我聊天的秀兰姐，50多岁的她，每天早上4点半就起床，天还没亮就骑着脚踏车去早市，非要抢到最新鲜的温体猪肉和土鸡不可。家里其实不缺钱，老公有稳定的退休金，儿女也大学毕业搬去北部工作了。按理说她早该享清福，每天去公园跳跳圆脊舞，跟老姐妹喝下午茶，但她却把自己活成了一颗转个不停的陀螺。老公帮忙扫地，她嫌角落没扫干净，非要跟在后面自己重扫3遍。女儿难得坐高铁回家一趟，她就把家里的双门冰箱塞满了一袋袋塑胶袋装好的卤肉、排骨汤，塞到冰箱门都关不起来。儿子刚交女朋友，她就天天操心儿子以后会不会吃亏，女孩子会不会煮饭，愁得整夜失眠。初一十五，她总是提着大包小包的水果去地方上的观音庙拜拜。她点着香，嘴里念的却全都是世俗的担忧。菩萨保佑我儿子加薪，保佑我女儿赶快嫁个好人家，保佑我老公血压降下来。她求了一辈子，却从来没有为自己的心求过一丝平静。最后，她硬生生地把自己熬成了严重的郁结，午时间痛到手都抬不起来，双肩像压着大石头一样痛。我当时看着她疲惫的样子，很心疼地握着她的手说：秀兰姐，你这不叫伟大啊，你这叫自讨苦吃。佛陀教我们放下，你却越抓越紧。你把家里弄得一尘不染，却把自己的心弄得全是灰尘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你的焦虑其实是在消耗整个家庭的福报。直到有一天，秀兰姐在厨房切菜时，常年紧绷的午时间突然一阵剧痛，手中的菜刀当啷一声掉在地上，她无力地瘫坐在冰冷的瓷砖上，看着满地散落的青菜，突然间泪如雨下。那一刻，她想起法眼禅师那句庸人自扰，终于意识到自己这大半辈子都在为别人搭建戏台，却从未真正关照过自己疲惫的灵魂。当天晚上，她没有像往常一样抢着洗碗，而是深吸了一口气，走出家门。她独自一人走到社区公园，坐在长椅上，感受着微风拂过脸颊。没有了她的干涉，丈夫洗的碗依然干净，女儿在电话里也显得更加轻松。她终于明白了放下的力量，所以
屏幕前的朋友，如果你的前3根脚趾是一样长的，我绝对相信你是个好人。但真正不放过你的，从来不是这个社会，也不是你的家人，而是你自己心里那座放不下的戏台。从今天起，请你试着在心里默念一句放下。老公地没扫干净，只要他愿意扫，你就称赞他。儿女的人生，让他们自己去撞南墙，自己去爬起。学会闭上一只眼睛，把因果还给家人。当你放下了心中的我执，不再死死抓着那些细枝末节不放，不再试图掌控一切，你的苦难自然就在那一刻被彻底破局了。各位朋友，前面我们谈了脚趾的秘密，接下来请大家把视线往上移。洗脚的时候，或者现在，你可以用手去摸一摸你的脚背。你的脚背是干瘪、皮包骨、青筋像蚯蚓一样一条一条凸出来的，还是肉肉的、丰厚饱满，完全摸不到骨头，也看不见青筋的呢？如果你或者你的家人脚背非常丰厚有肉，摸起来有弹性，像是刚出炉的白面馒头一样，那我真的要为你鼓掌。在佛门里，这不叫算命的风水，这叫福慧双修的具足相。脚背宽广，对应的是大乘佛法里的四无量心，慈悲喜舍，是能包容众生苦难的心量。这种人就算不是含着金汤匙出生，但他这一生每当走到山穷水尽的时候，必定会有贵人像神兵天将一样拉他一把。关于贵人和慈悲，我想给大家讲一个佛教历史上非常震撼的公案。在古印度，有一位无着菩萨，他为了亲自向弥勒佛求法，独自跑到深山里苦修。他修了3年，连弥勒佛的影子都没见到。他又修了6年、9年，还是什么都没有。直到第12年，他彻底绝望了，觉得自己业障太重，心灰意冷地走下山。就在下山的路上，他看到一只老狗，这只狗病得奄奄一息，下半身烂了一个大洞，上面长满了密密麻麻的蛆虫，正在啃食它的肉。无着菩萨看到这一幕，心里升起了极大的悲悯，他想帮这只狗把蛆虫抓掉，可是又想到，如果用手抓，会把脆弱的蛆虫捏死；如果不抓，这只狗又会被活活咬死。怎么办呢？他做出了一个常人根本无法想象的决定。他抽出刀，割下自己大腿上的一块肉放在旁边，然后闭上眼睛，忍着恶臭，用自己的舌头轻轻地将狗伤口上的蛆虫一只一只地舔下来，放到自己的血肉上。就在他的舌头即将碰到狗的那一瞬间，奇迹发生了。那只腐烂的老狗不见了，站在他面前的竟然是全身大放光明、庄严无比的弥勒佛。无着菩萨激动地问：我找了您12年，您为什么现在才肯见我？弥勒佛慈悲地说：我一直都在你身边，从未离开过，只是你以前心里还有傲慢与执着，业障遮蔽了你的双眼，直到今天，你对一只赖皮狗升起了毫无分别的极致的大悲心，你的心量瞬间拓宽，业障瞬间消散，你才真正看见了我。各位朋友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？真正的贵人从来都不是你去求来的，也不是靠攀岩附势找来的，贵人是你自己广阔的心量与善念召唤来的。就像在南部乡下的大榕树旁，有一摊卖了30年卤肉饭的老郭，老郭的脚背就是肉肉的，丰厚无比。他的摊位很简陋，一台生锈的电风扇嘎嘎作响，空气里总是飘着五香粉和酱油的香气。老郭心肠好，看到附近学校里家境不好的学生来吃饭，他总是在白饭底下偷偷多买2块卤肉，1颗卤蛋只收清汤面的钱。几年前，
地主骑着机车来，说要把地收回去盖大楼。老郭的摊位面临关门的绝境，他半辈子的心血都在这里，急得整夜睡不着。就在租约到期的前3天，一台黑色的高级轿车停在摊位前，走下来的是当年那个被他偷偷塞卤蛋，现在已经是大企业老板的年轻人。年轻人二话不说，在附近最热闹的商圈买下了一个店面，无条件让老郭继续卖卤肉饭。而老郭呢，他到了新店面，依然保持着他那份善心，甚至每个月办一次免费的爱心餐，回馈乡里。搬到新店面后的老郭，每逢初一、15举办的免费爱心餐，成了当地最温暖的一道风景线。不仅是家境困难的学生，连附近捡回收的孤寡老人都能在这里吃到一碗热腾腾、肉汁饱满的卤肉饭。有个刚出狱、四处碰壁找不到工作的年轻人，在老郭的摊位前徘徊了很久，饿得两眼发黑。老郭什么也没问，直接盛了满满一大碗饭端给他，只拍了拍他的肩膀说：“吃饱了，才有力气重新做人。”那个年轻人一边吃一边掉眼泪，后来竟成了老郭店里最勤奋的帮手。老郭用他那双厚实的脚背，踏出了最朴实的菩萨道，将慈悲的种子播撒在每一个角落。当你的脚背丰厚，心胸宽大，愿意在别人落难时给予不计较的帮助，你其实就是在修行菩萨道。当你遇到绝境，你过去种下的善缘就会化作漫天神佛，拖着你渡过难关。说完了脚背，我们再来看看脚底。大家晚上洗脚的时候，可以拿个镜子照一照，或者摸一摸脚底板，特别是在脚掌心附近的位置，有没有长着一颗黑色的圆圆的活痣？如果有的话，很多人以前会说这是驿马星，天生闲不住。但在佛法的角度来看，这其实是精进波罗蜜与发菩提心的显现。这种人天生就不是池中物，他们有着极强的愿力和庞大的精力，注定要走南闯北，去利益广大的众生。但是一条龙在还没飞上天之前，它在泥水里扑腾的样子，在一般人眼里绝对是个让人头痛的惹祸精。如果你家里有这种脚底长痣的孩子，你可能会觉得他特别难带。他从小就不听话，坐不住，传统的规矩根本绑不住他。我就认识这样一个年轻人，我们叫他阿杰。阿杰从小就是乡里间出了名的叛逆少年，总是把机车排气管改得震天响，穿梭在巷弄里，惹得街坊邻居指指点点。父母好不容易托关系，帮他在镇公所安排了一个稳定的内勤工作。他做不到3个月，就把主管给炒了，说要自己出去闯。他满脑子都是各种天马行空的想法，甚至跑去偏远的山区，说要帮助当地的弱势果农做产销班。在传统父母眼里，这简直是把家里的钱拿去打水漂。母亲急得天天去公庙里治飞，问神明这孩子是不是中了邪。但阿杰的父母最后做对了一件事，他们没有用老一辈求安稳的思维去彻底打压他，他们拿出了部分退休金给阿杰，只告诉他一句话：不违法，不背良心，懂得敬畏因果，剩下的你自己去闯，累了家里还有一碗热汤。结果呢，阿杰像一条入海的蛟龙，他把那股无处发泄的庞大精力全部投入到帮助果农的菩萨行中。有一年遇到超级强烈台风，山区的芒果和香蕉几乎全毁，满地落果。在那场摧毁了半个山区果园的超级台风中，阿杰连续3天3夜没有合眼，泥石流冲垮了连外的道路。老农们看着满地烂泥中的芒果，纷纷绝望地坐在地上抹眼泪，觉得1年的心血全毁了。但阿杰没有放弃，
他像个泥猴子一样在风雨中奔走，用沙哑的嗓音鼓舞大家。只要树还在，根还在，我们就能挺过去。他甚至自己开着挖掘机，冒着山体滑坡的危险，强行抢通了一条临时道路，把剩下完好的水果运下山保鲜。他身上那股为了众人可以连命都不要的狂热愿力，不仅震撼了所有村民，也让那位前来视察灾情的商界大佬看到了他灵魂深处的闪光点。因为他敢冲，敢扛责任，遇到困难绝不退缩，那份真空妙有的愿力打动了所有人。就在他公司资金链快要断裂的最绝望时刻，一位从不轻易投资的商界大佬私下调查了他帮助果农的实际行动后，直接汇了一大笔资金给他，成为他生命中最大的贵人。现在的阿杰不仅把本地的农产品卖到了海外，还养活了几千个家庭。他赚到了钱，却没有迷失在金钱里，而是将企业变成了利益众生的道场。所以，如果你的脚底有痣，或者你家里有这样总是闲不住的子孙，请记住，不要急着去折断他们的翅膀，不要用小小的鱼缸去囚禁一条注定要游向大海的鲸鱼。只要告诉他们做人的底线，告诉他们什么是因果，然后大胆地放手，让他们去外面的世界闯荡。他们在颠沛流离中结下的善缘，最终一定会为整个家族带来不可思议的福报。在进入最后的总结之前，很多朋友可能会问，老师，我知道这些因果与放下的道理，但在每天柴米油盐的生活中，我到底该怎么做呢？别担心，如果你前面都没记住也没关系，只要把接下来的3个简单习惯带进生活里，命运就会开始改变。清单1：早晨的脚踏实地感恩法。每天早上起床，双脚刚踩到地板的那一瞬间，请不要急着拿手机，用5秒钟的时间感受脚掌与地板接触的踏实感，并在心里默念一句感恩这双脚，今天又要辛苦你带着我平安前行。这一步对应的是厚德载物与定力。不要一睁眼就开始焦虑今天做不完的工作，把心念收回到脚下，能让你在一天的开始就种下安稳与不随波逐流的善种子，稳住你一整天的磁场。清单2：人际互动中的3秒钟慈悲。在菜市场买菜，在公司面对同事的推诿，或是遇到伴侣唠叨时，在你准备开口反驳、抱怨或发脾气之前，请先在心里默数3秒钟，深呼吸一次。这一步对应的是修忍辱与无相布施。这停顿的3秒钟，就是你截断恶缘、停止造业的黄金时刻。试着把原本想说出口的尖酸刻薄换成一句温和的话，甚至只是一个微笑。当你停止了言语上的攻击，你的贵人运自然就会慢慢浮现。清单3：睡前的扫尘除垢，放下仪式。每天晚上睡觉前，躺在床上，闭上眼睛，在心里把今天所有没做完的事，对儿女的担忧，对别人的不满，全部打包，想象它们被装进一个气球里，然后松手，看着气球飞向夜空，消失不见。这一步对应的是破除我执，告诉自己，今天该做的我都尽力了，剩下的把因果还给老天爷。不要把白天的戏台搬到晚上的梦里去折磨自己，清空了心里的灰尘，你才能拥有深度的睡眠，明天也才能有更清澈的智慧去面对生活。各位朋友，今天我们一口气拆解了这几种特征与背后深藏的佛学智慧。不知道你听完之后，是不是对自己的色身，对自己的心性有了不一样的体悟呢？佛法说，相由心生，万法唯心造。
外在的皮囊与双脚会随着岁月的流逝而长满老茧，变得干瘪，但一颗慈悲、柔软、善良的心却能打破一切俗世的业力枷锁。我们不用去羡慕别人的好风水，也不用去强求不属于我们的缘分，只要我们愿意在日常生活中少一点计较，多一点包容，少一点我执，多一点随喜，用忍辱、持戒、布施来洗涤内心的贪嗔痴，天公伯自然会为我们铺出一条充满光明的解脱之路。相貌是父母给的，但命运的因果却是我们自己的每一个起心动念修来的。行善与放下，不是为了交换老天爷的奖赏，而是为了洗涤内心，明心见性。如果您喜欢今天的内容，觉得这些佛学故事对您的生活有所启发，欢迎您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，并按下小铃铛，加入我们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未来更多温暖人心的分享。也恳请您将这支影片转发给身边您在乎的家人和朋友，让我们一起在日常生活中广结善缘，法施度人。更欢迎您在留言区写下一句善言，或是为您的家人留下祈福的话语。我们一起凝聚出能驱散无明与厄运的强大正能量磁场。我们下期影片再见。祝愿大家福慧双修，平安喜乐，阿弥陀佛。